25年前的一起杀人放火案，缘何被称为悬案？也就是说，他的口供就是破绽百出，是没有办法采信的。案件庭审阶段出现了怎样戏剧性的一幕？没有一件东西出事过。从风华正茂的闯海青年，到被判死缓的囚犯陈满，都经历了什么？敬请收看《道德观察》，陈满回家。2016年11月6号，四川省绵竹市举行了镇乡两级人大换届选举大会，辖区内群众悉数到场参与投票，53岁的陈满也在其中。这样的选举活动，他还是第一次参加。就在几个月前，陈满还是一名因故意杀人罪、放火罪被判死刑缓期执行的罪犯，在监狱服刑。短短几个月，他不但恢复了自由，还重获公民权利。命运如此翻天覆地的变化，陈满已不是第一次经历。实际上，这个阴影实际上是一生都无法抹去的。陈满1963年生人，今年54岁。他原本啊，只是四川省绵竹市工商局的一名普通干部。可如今我们上网搜索陈满的名字，出现最多的就是陈满案三个字，以及关于他的各种报道。陈满案也被称作陈满故意杀人放火案，曾在25年前轰动了整个海南省。因为这起案件，陈满被收审，而后在监狱服刑，前后长达23年之久。他的生命轨迹也因此被彻底的改变。1992年12月25号晚上8点，海南省海口市上坡下村109号民宅突然起火，消防员在灭火时发现一具男尸。我们当时进去救火，开始不知道有人死了，就以为是一个普通的失火的案件。这具男尸俯卧在一楼卧室内，身上有多处刀伤，颈总动脉被割断，尸体被大面积烧焦。受害人脖子上的伤痕其实是砍得非常深，而且就是完全是那个脖子都快断的这种感觉。警方在厨房里发现了一个液化石油气钢瓶，罪犯正是用它引发了当晚的大火。现场被打翻的桌椅及散落一地的酒瓶碎片，说明这里曾发生过激烈的打斗。在客厅的墙上和柜子上，警方发现了大量喷溅血迹，现场还找到了带血的卫生纸和擦拭血迹用过的《海南日报》以及带血的衣物。作案那个场地很乱，大概看上去不是一个人作案，是一帮子人作案。在死者的裤兜里，民警找到了一个工作证，上面写着陈满。经调查，陈满是四川人，时年29岁，曾是这里的租客，几天前才刚刚搬走。警方认为死者有可能就是陈满。我妈叫我快回来，说陈满出事了。我们感觉是就好像是被人家杀死了那种，就是晴天霹雳。然而没过几天，陈满的家人又收到了一个令人震惊的消息。经过辨认，案发现场的死者不是陈满，而是上坡下村109号的房东钟某。陈满则摇身一变，从死者变成了杀害钟某的犯罪嫌疑人。情况就发生了天翻地覆的这种变化。我们是肯定不会相信陈满他会杀人放火的。从我们这个家庭来说，我们的受到教育都是相当传统的。案发3天后，警方来到海口市宁屯大厦702号房，将正在这里指挥装修的陈满抓获。公安局来就把我们一起带到郑州公安分局，那他就开始就问我，就是你
今天的是吧？你做些什么，在什么地方，和什么人，什么时间？我就说，基本上就给他说的很清楚了。案件发生的海口市上坡下村109号，属于四川某公司，死者钟某遇害时46岁，是这家公司的员工，管理这座3层小楼。一年多前，陈满通过哥哥认识了同乡钟某，而后租住在他的隔壁，两人关系很好。案发前的2天，已经搬走的陈满还和钟某一起喝酒，还在钟某那里住了2晚。暂时可能有一点事啊，就到他那里去住了2个晚上。在收审所里，陈满向警方陈述了自己案发当晚的活动轨迹，并坚称没有去过案发地。就是出事的地那天头一天晚上嘛，大概就不到1点钟，我就从那里离开了。就从那个时间到我现至今，我也没回到这个，就是租这个房子的地方。被海口警方收审之后，陈满坚称自己没有杀害钟某，拒绝认罪。抓获陈满的海口市公安局镇东分局刑警队在破案经过中是这样描述的：收审后，陈满故作镇静，态度顽固，拒不认罪。然而1993年的1月6日，也就是案发10几天之后，陈满在讯问笔录中第一次承认是自己杀害了房东钟某，并且交代了作案过程。那么警方凭什么认定陈满是凶手？陈满又为何态度发生转变，亲口承认杀人了呢？经过多次讯问，警方得出调查结论，陈满因债务偿还问题萌生杀害钟某的念头。案发当晚，陈满来到上坡下村109号，用厨房内的一把菜刀割钟某颈部，致钟某失血性休克死亡。行凶后为掩盖罪行，陈满将工作证放入钟某的裤袋内，点燃煤气，纵火焚尸灭迹。案发11个月后，海口市公安局以故意杀人罪、放火罪将陈满移送海口市人民检察院审查起诉。一审开庭前，陈满的父母远赴千里，终于在看守所见到了久未谋面的儿子陈满。不相信，不相信，因为他从来就没做这些事情。在家里，陈满是跟同学啊、跟邻居啊、朋友些，从来不吵架不打架。有几个吃醉酒的打他二哥，他都喊他算了。这次见面让陈满的父母感觉儿子不会是杀人凶手。其实说上几句话，他爸爸说他没杀人。第一个印象就是陈满没哭，叫他做亏心事，看他父母亲他肯定他要哭。这台录音机是陈满在上世纪80年代瞒着父母用贷款买的，这在当时绝对是一件奢侈品。里面播放的音乐是陈满最爱的交响乐。1963年，陈满出生在一个军人家庭，父亲是抗美援朝老战士，母亲是我国首批援藏部队女兵。由于父母热爱艺术，陈满和2个哥哥也充满文艺气息。大哥学习美术，二哥酷爱写诗，陈满喜欢音乐。三兄弟中，陈满最有经济头脑。他就说以后他成功了，就把我们大哥二哥都把他都扶持起来了，他就资助我们。1988年，海南成立了经济特区。25岁的陈满不顾父亲反对，毅然辞去工作，加入了海南创业的大军。觉得还是想自己干自己的一番事业吧，有这种想法。在海口，陈满开过饭店，送过快餐，帮过厨，还跑过业务。闯荡几年后，陈满创办了自己的公司，承接室内装修业务。谁知好景不长，仅仅过了半年，陈满就因涉嫌故意杀人放火被收容审查。就是说实在，你我也是就是要从读书然后到工作，应该说想的都是美好的东西。那么你这遭受突然遭受这个是吧？
天大的灾难，那你始终你是无法接受的。为帮陈满辩护，陈满的父母聘请了两位律师。通过阅卷，律师发现了陈满案存在的诸多问题。这个律师就把问题看出来了，没作案时间，没任何证据，没作案动机，没有凶器，他说那个定不到罪。警方侦查案卷显示，陈满关于杀人工具有两次供述。第一次他说是用自带的小砍刀砍了钟某的脖子，而第二次供述就变成了右手持菜刀，从身后用左手抱住钟某头部砍杀钟某。两次供述中的杀人工具明显不一致。然后是从背后抱住这个受害人，你怎么也砍不成那个样子。这把锈迹斑斑的菜刀就是警方最终认定的杀人工具。辩护律师曹征认为，这把菜刀无法与死者颈部的十字形伤口进行同一认定，并且上面毫无血迹，根本不可能是杀人凶器。因为到底用什么杀的啊？不是他说呀，创口和刀要做比对的。而通过律师的描述，陈满的母亲发现了一个更明显的疑点。另外一个，他是用右手杀人。我陈满从小就是左手左撇子。干啥都左撇子，他现在吃饭都左撇子，打乒乓球、打篮球、下棋，随便他都是左撇子。这个同学、邻居啥都晓得。我还专门，他爸爸回来喊了很，请了很多人给我出证明。仔细梳理案卷细节，曹征律师发现，陈满的口供中像左右手杀人这样的自相矛盾之处，共有七处。像菜刀与致命伤口这样的口供和案件事实产生矛盾之处共有十一处。一个口供自相矛盾，不可调和的自相矛盾，一个口供和其他物证和现场勘查笔录和法医鉴定都产生不可调和的矛盾，这口供是不能够写站着讲的。你是怎么杀的人？你是用的刀还是别的什么武器？还是你是用的左手还是右手？你的姿势是什么样的？包括这个你是怎么放火的？所有这些细节都不对，也就是说他的口供就是破绽百出，是没有办法采信的。不仅如此，案发现场遗留的带血报纸和卫生纸，包括血指印，都没有进行鉴定和比对，而案卷内30多人的证人证言，则恰恰证明了陈满案发时不在现场。基本上就可以证明他就没有离开过那个地方，用不着说了嘛，我去都没去，你说啥子？那么，作为当事人，陈满如何解释自己的这些供述呢？这个口供也不是一天形成的，就是说，在这个过程中，就是说几天几夜啊，他就说不停的，是吧？就折磨你、打你，是吧？所以你人就说在某种程度上，虽然说不说完全垮掉，是吧？起码说你神志不清嘛，或者说到最后你已经就是说已经失去，应该说理智上就是说可能说控制不了自己的。他你这个同学比较厉害，我说为什么？有什么厉害？他我们审了他6天6夜他才承认，一看就知道这是逼出来的。1994年3月23号，陈满故意杀人放火案在海口市中级人民法院一审开庭，陈满的两位辩护律师为他进行了无罪辩护。令所有人意外的是，审理进入质证阶段，公诉机关却表示本案的物证全部遗失。因为海南创卫创建卫生城市的时候，给他当成垃圾给他扔掉了，丢了，没有了，一件都没有。带血的白衬衫，带血的海南的这个一些卫生纸、海南日报，以及这个所谓的这个作案的菜刀，没有一件东西出示过，什么证据都没有，光剩了残缺不全的证口供了，这能定案吗？然而，在没有任何物证和鉴定材料的情况下，仅凭陈满的几份认罪口供，海口市中级人民法院最终以故意杀人罪、放火罪，判处陈满死刑，缓期2年执行。我爸爸呢，就跟他买衣服去了。因为我看那个电视后头说的，
外国的什么去当庭调犯人，我们要当庭调犯人。结果他后来给你判个死缓，我还是不服气，然后就告吧，就申诉嘛。判决后，陈满写下了上诉书，却因法院迟迟没有给辩护律师下达判决书副本，错过了上诉的机会。然而令人奇怪的是，陈满案还是进入了二审程序。原来海口市人民检察院认为法院一审对陈满判决过轻，因此提起抗诉，要求判处陈满死刑立即执行。好像死神就在你身边身旁一样，那随时可能降临。那你那个时候肯定是冤了、啊、冤不仅你不仅仅是想的是冤，还想着连我的声音，那我能讲清楚这个事情的机会都没有。五年后的1999年4月15号，海南省高级人民法院作出终审裁定，驳回抗诉，维持原判。此时陈满已被羁押了6年多，在此期间他和家人不断申诉却没有结果。我说只要我还有一口气，是吧，我也会坚持申诉的。为什么？因为我是清白的，我没有做这个事。好，二审以后经过审查发现你这抗诉确实也没有办法成立，所以判决书写得很清楚啊，鉴于本案的实际情况，本案的什么实际情况，证据有明显重大瑕疵呗，否则的话你这么严重恶劣的杀人案件凭什么不判你死刑立即执行？有人说啊，海南省高级人民法院维持原判实际上对陈满起到了刀下留人的作用，尽管还是被判处了死缓，但总算是保住了性命。被羁押的这6年的时间，无论对于陈满还是他的家人来说，都是一种巨大的精神折磨。他们有过希望，但也深深的失望过。6年多的诉程表明了各方对陈满案的慎重态度，也说明了陈满案在证据上的确存在着问题。终审裁定过后，陈满案还会有转机吗？明天请您继续收看《陈满回家》的下集，我是徐俊，明天见。